阴间到底是怎样一番景象呢？和我们的现实世界又有什么不同呢？还真有活着的人去过，并记录了这一切。清末明初，有一位名叫黎树的著名律师，他在年十九岁的时候，有一天夜里梦见一个人来找他，说有事相请。他看来人非常礼貌恭敬，于是随口就答应了。之后来人也就告辞了。过了四五天，原先梦到的人又在他睡梦中出现了，并且用马车接他去一处公堂。后来他才知道这个公堂就是地府。到了公堂，并开始深谈审问罪犯。从此他就在每天的午后或晚间睡梦中进入地府，做了四五年的民判，就是阴间的法官。事后他的朋友为了利益世道人心，便向他详细询问了阴间的种种，并汇集成了《幽冥问答录》一书。这个黎先生的朋友问道，你在阴间是归谁指挥啊？担任什么职务？管辖范围在哪里？有没有属下？阴界为何又会找你当民判呢？黎先生回答道，我是东岳大帝的部下，担任分庭庭长的职务，管辖范围为华北五省，专门负责死亡十个月之内的死者的善恶事件，超过这个期限，另外有负责的管理。除了有陪审员四人之外，供使唤的鬼卒就有无数多。而阴界找我当判官的原因，是我委托地府的同事也调查过，据他说是因我在好几世前曾当过民判，又刚好碰上八国联军攻破北京，中外军民死者甚多，阴间太过忙碌，所以才会找我去帮忙。他的朋友又问道，您为何只当了四五年的民判呢？你有那么好的机会当上阴间的官，来世是否可以免去轮回呢？他回答道，我因不想当太久的阴官，好几次想请辞而去，都没有获准。后来我念诵经文2000遍后才得以免去。至于想超出轮回，谈何容易就是我本身也不可豁免。据我托地府的同事调查，我来生将投身在河南省南阳县一带，但现在已经事隔数十年，说不定原定在阴间所注定的，会在这个数十年间的所作所为又有所变动了。朋友又问道，阴间的衣食住行如何啊？他回答道，阴间也有饮食，但是比不上阳间的饮食美好，而且呢，阳间人不能食用，在那儿的鬼道众生每吃一次就可以饱多日，并不需要一日三餐。对于阳世所供的食物，鬼神只能闻其味，穿的衣服则与阳世的衣服相同，又虽有床铺被褥，但又好像不见使用，只见鬼魂随处依靠，闭目休息，不像阳间人要睡上七八个小时。另外阴间还有小规模的街道和商店，大部分是卖一些饮食杂货，可用阳间烧下去的纸钱购物。至于鬼众走路都甚为快速，不像人类那么缓慢。他的朋友又问道，鬼有年节喜庆及家庭眷属吗？那儿的气候又如何呢？他回答道，鬼道有节庆无星期，也有应酬婚嫁生育，他们的婚嫁对象不必是阳间原来的配偶，他们结婚所生的小孩则是人死后余气所投胎，这些小孩长大后是无法再投胎的。在阴间虽然有日夜，可是却不见日月星辰，整天都如四窗大雾或华北黄沙吹起般昏暗。另外那虽有四季之分，可是夏天不如阳间热，冬天比阳间还冷。而且虽然不见风霜雨雪，但是阳间刮风雪时，阴间都会感受到寒冷。他的朋友又问，修行人死后也要到阴间听候审判吗？他回答道，阴间所管辖的都是带着罪业或者平平凡凡没有大善恶的鬼魂，若大修行人死后立刻登上仙界，根本不从阴界经过，就算功德较浅，升天稍慢，须从阴界经过，
阴间的官吏也会立即让开，直到他的魂魄如上楼梯般渐飞渐高，飞升而去。朋友又问道，人的善恶鬼神是如何知道的呢？犯了罪的鬼魂难道就不会狡辩吗？他回答道，鬼神能听到也能看到人所看不到听不见的东西，而且啊，人的头上会随着他的行为思想善恶而发出红黄白黑等光。红黄白为善念所发出的光，黑色则为恶念，鬼神们都看得一清二楚。若人的思想随起随灭，与他的作为关系甚微小的，阴界固然不会去记载，但是若念念不忘某件事，则虽未见其行动，却早已被鬼神所记录。若付之于行动，则功罪自然更清楚了。我曾见过很多犯罪的鬼魂极力为自己辩解，但通常将犯罪记录给他们看时，多半都会俯首认罪。若碰到一些极端狡辩的鬼魂，譬如要判他刑罚时，他就突然念起经来，则我们会先判他投胎数次，但却非常短命，等他几次投胎而忘记经怎么念时，再来治他的罪。朋友又问道，鬼跟人谁多？是人怕鬼，还是鬼怕人？他回答道，阴间的鬼啊，比阳间的人多很多，来来往往，擦身而过，比比皆是。他们与人的疆界似有似无，实在很难讲得清楚。但鬼在阳间行走时，多走在道路两旁或阴暗的地方，且人怕鬼，鬼也怕人，尤其是正人君子，鬼神啊必敬而远之。但对于心术不正或者运气差的人，则鬼神多喜欢捉弄他们。因此人类从午后到晚间走路时啊，尽量不要走道路两旁或者阴暗的地方，而且走路应当缓慢或者稍微发出声音，让鬼有时间避开，以免出其不意与鬼相撞。人固然会起一身鸡皮疙瘩，鬼也会觉得不舒服的。黎先生的朋友又问道，人死后真的有转身的情形吗？如何去证明呢？李先生回答道，人有生必有死，有死也必有生，他的道理啊，就如同每一件事物只要有作用就必定有反作用一样。例如我们吃东西一定会有排泄，这是一个非常简单明了的道理。但人死后所存在的是个精神体而非物质的元素，所以啊，无法用求证物质元素的方法去探索精神体的来去，而只能用精神来领会精神。修行的作用就刚好能提炼人精神的成分，提高精神的效能，所以只有在修行的经验中才可以求证到人类生死轮回的现象。他的朋友又问，人死后是鬼吗？为什么有的人死后会显灵，有的却毫无音讯呢？他回答道，除非是超出轮回的圣者，否则啊，人死后会有六道轮回的。而由于鬼道只是属于六道轮回中的一道，因此啊，人死后并不一定就是鬼。如果轮回在鬼道者，在有必要或者由于阳世的眷属请人做法召回时，他是有可能显灵的。但死后升天下地狱或者转身为畜生道者，就不会愿意或者再无法显灵了。而且阳寿已尽，已经到了该死年龄而死去的人，不论他是凶死或者是善终，都会纳入一个规则的系统，就好像部队改编一样，直接从一个部队向另一个部队报道。这时啊，他们就没有机会在外面闲逛，显灵的机会啊就比较少。但如命不该绝而死的人，他们的鬼魂在未被鬼界收容之前，并没有立即归处的地方，只得在外东闯西荡，而且这东闯西荡期间与人相遇的机会就很大咯。朋友又问道，阴间有法律吗？你是如何判鬼的罪？明判判罪会不会有错误的情形发生呢？他回答道，好像不见阴间有法律，但判罪时啊，却不用思考就可以很自然地做下决定。
至于判罪的轻重，是以鬼犯罪的动机与犯罪所造成的后果来衡量的。譬如偷